大家好，我今天要跟你介绍一款手机，这款就是在2年前与 iPhone 的 4S 和神送的 S3同期推出的 HTC 的 One X 手机。今天我要来跟你分享我使用过后的感言和它的功能。第一个，就是这款手机是当年号称的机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就是全球首款使用四核心处理器的手机，它搭载了 NVIDIA Tegra 3的4核心处理器，然后它的萤幕有 4.7 寸那么大，然后它的作业系统是 Android 4.0的系统，然后经过更新之后可以到 4.2.2， 然后它的内容量有 16G 跟 32G 可以让顾客选择，然后记忆体有1G， 然后这样的最大特点就是它的手机画素，它的相机画素有800万，然后还有它的相机功能有99连拍，跟在录影的同时可以进行拍照的功能。虽然说这在现在手机来说已经是非常普遍的功能，但在当时的手机来说是一个非常新颖的功能。然后这对于喜欢拍照的使用者来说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手机。然后现在讲一下我使用过后它的感言。然后就是这款手机是4核心处理器，所以不管在执行应用程式，或是看影片，或是玩游戏，都非常的顺畅。这对于喜欢强大功能手机的使用者来说，也是非常非常好的选择。但它的缺点就是它的耗电量非常的快，然后而且无法更换电池。它的电池容量只有1800毫安培，在相对于它的耗电量来说，它的电力是远远不够的，因此当携带它时，都需要带着一颗行动电源，才能让它的电量能持续的使用。这个缺点是让我觉得蛮不方便的。那还有就是当长时间使用这个手机之后，它的温度会非常的高，甚至会让你有烫手的感觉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是可以再改善的。然后还有一个缺点就是它的网路，当我长时间不使用它，然后待机的时候，它的网路也会自动的断掉。然后虽然说这会比较省电，可对于如果需要接收比较及时的讯息或是重要讯息的话，这可能就接收不到。所以这也是它一个非常不方便的缺点。以上就是我对于这款手机使用过后的感想，这就是我介绍，谢谢。